这是1921年的北京。那时的中国，国家蒙辱，人民蒙难，文明蒙尘。今天的中国，红旗飘扬，民族独立，人民解放。这是矢志践行、初心使命的百年，中国巍然屹立在世界东方。这是1937年的上海火车南站，那时的中国山河破碎，民不聊生。但是如今，一列列高铁从这里出发，四通八达，这是筚路蓝缕、奠基立业的百年，中华民族正以不可阻挡的步伐迈向伟大复兴。这是1975年的深圳，今天它已经成长为活力四射的创新之城。中国实现了从赶上时代到引领时代的伟大跨越，在富起来、强起来的征程上大步迈进。这是1932年第十届奥运会，只有一名中国运动员参赛。2021年东京奥运会，中国体育代表团已经拥有了777人的强大阵容。那一抹亮丽的中国红在世界舞台上镌刻着光荣与理想。这是创造辉煌、开辟未来的百年，中国共产党立志于中华民族千秋伟业，百年恰是风华正茂。这支歌伴随他
的同学们，开学啦！欢迎来到开学第一课。我是你们的撒贝宁撒老师，欢迎你们。我是康辉康老师，欢迎大家。同学们好，我是今年开学第一课的课代表杨雅琪。我是课代表彭友新，很高兴能陪伴大家一起迈进新学年。2021年是中国共产党成立100周年。7月1日，在天安门广场，我们举行了隆重的庆祝仪式，我们都一块儿见证了这个庄严的历史性时刻。当我和小伙伴们看到29架直升机组成一个大大的100，飞越天安门广场的时候，心中都点亮了一束光。100年来，伟大建党精神已经成为我们宝贵的精神财富。坚持真理，坚守理想，践行初心，担当使命，不怕牺牲，英勇斗争，对党忠诚，不负人民。正是因为有这样的坚守和笃定，中国共产党才能历经100年风雨，永远风华正茂。从探寻万米深海，到建设中国空间站，从全面建成小康社会，到搏击奥运赛场，每一个精彩的背后都闪耀着理想信念的光芒。今年我们的开学第一课主题就是理想照亮未来，让我们一起聆听那些理想的故事，以史为鉴，开创未来。今年开学第一课，我们就从一本书开始讲起。正是这本书将共产主义的理想深深植入了一代又一代中国共产党人的心中。同学们，这是一本1920年出版的《共产党宣言》中文全译本，距今天已经有101年的历史了。它是由德国著名的思想家、哲学家马克思和恩格斯创作的。马克思是全世界无产阶级和劳动人民的革命导师。作为马克思主义诞生的标志，《共产党宣言》自传入中国以来，点亮了无数人的信仰之光。1920年春，陈独秀找到时年29岁的陈望道，希望他把《共产党宣言》正式翻译成中文的全译本。为了完成这项艰巨的任务，陈望道秘密地回到了浙江义乌自己的家中。翻译的时候，陈望道的妈妈给他拿来了粽子，让他蘸着红糖吃。但是由于陈望道潜心翻译，十分的专注，误把这粽子呀蘸着墨汁儿吃了起来。一边吃啊，还一边说：“够甜，够甜的了。”李大钊，他是十月革命之后第一个高举马克思主义火炬的人。他也曾经满怀信心地说：“试看将来的环球，必是世奇的世界。”这段视频是李大钊先生生前唯一的影像资料。1924年，在莫斯科国家大剧院，李大钊向世界介绍中国革命的现状，并振臂向世界高呼：“无产阶级世界革命万岁！”3年后，李大钊在领导党的北方革命中被敌人逮捕了。执行死刑的当日，李大钊毫无惧色，第一个登上了绞刑台，英勇地就义了。1920年，27岁的毛泽东
同样在苦苦寻找着救国救民的方法，直到他第一次读到了共产党宣言，就犹如黑夜里遇见了一盏明灯。从此他便树立起了对马克思主义的信仰。毛泽东终生酷爱读书，他曾经说啊，这共产党宣言我看了不下100遍，每一次的阅读都会让我有新的启发。60多岁的毛泽东主席想学习一些马克思主义经典著作的英文，他第一本选的也是共产党宣言。直到毛泽东主席逝世后，工作人员在整理他床头上的书籍时，发现一共有6本共产党宣言，其中有2本是英文版，从第一页到最后一页都是密密麻麻的笔记。今天我们站在200年交汇的历史关键点，既是辉煌历史的见证者，又是崭新未来的建设者。下一个100年，带我们来谱写新的序章。同学们，在今天的新时代里，也有着许许多多传承红色信仰、红色理想的共产党员。我们一起掌声欢迎李红塔老师、李亚中老师。您好，李老师。李老师您好，来，来给同学们介绍一下，两位的祖父，就是我们中国共产党的创始人之一李大钊同志。我爷爷写的对联，叫“铁肩担道义，妙手著文章”。这个文章是讲的中华民族的伟大复兴这篇大的文章。今年建党百年的重要时刻，李红塔老师荣获了7一勋章。我的祖父是个很伟大的人，当时我爷爷呢在北京大学图书馆主任兼教授，每个月收入都在200多块大洋，但是呢他把大部分经费都用于党的革命事业和支持困难同学和困难群众。1927年4月，最后我爷爷牺牲以后，所以当时的报纸也报道李大钊家属只有1块大洋。有的人就问了，李大钊的家给你们留下了什么？我说没有财富，只有精神财富。按照党的要求，也是按照父辈的要求，时时刻刻记着人民群众永远在我们心中，我们最大的权利就是要为人民服务。谢谢两位。同学们，习近平爷爷啊讲过这样一段话，他说一个有希望的民族不能没有英雄，一个有前途的国家不能没有先锋。今天在我们的云观众当中有来自全国各地的同学们，那接下来啊，我们就请胡亦涵同学来给大家讲一讲心中的英雄故事。大家好，我叫胡亦涵，在抗日战争时期，从我们新安小学走出了一支少年革命团体新安旅行团，第一批团员一共有14名学生，最小的才12岁。他们当时一路高唱抗日歌曲，宣传党的主张。17年里，新安旅行团走遍了大半个中国，为抗日救亡贡献着自己一份力量。谢谢胡亦涵同学，谢谢。在我身边，是一本60多年前出版的《革命烈士诗抄》。这当中有一首76个字的小诗，那是一个父亲在牺牲前
他用尽生命最后的力量，为自己五岁的儿子留下了字字千钧的嘱托。耕荒，耕荒，耕荒，你耕荒，我亲爱的孩子，从荒沙中来，到荒沙中去。今夜，我要与你永别了。满街狼犬，遍地荆棘，给你什么遗嘱呢？我的孩子，今后愿你用变秋天为春天的精神，把祖国的荒沙耕种成为美丽的园林。今后愿你用变秋天为春天的精神，把祖国的荒沙耕种成为美丽的园林。今后愿你用变秋天为春天的精神，把祖国的荒沙耕种成为美丽的园林。72年时间过去了，当年那个五岁的小男孩今天也已经是77岁的长者了。让我们用连线的方式把当年这个小男孩也请到我们的课堂里，有请烈士蓝地狱之子蓝耕荒老人。蓝老您好。同学们大家好，我看到这个场景，我心里非常的激动。为了不辜负父亲的希望，向他写了一封回信。亲爱的爸爸，你离开我们已经整整72年，今天仿佛你又回到了我们的身边。关切而又严肃地问我：欢儿，我赋予你们的重托，给予你们的希望，我和我的战友们的梦想是否已经实现？亲爱的爸爸，如今遍地的荆棘已被铲除，再也没有满街的狼犬，请你们放心吧，今天的祖国地更绿，天更蓝。
不仅仅是蓝地狱烈士，所有为了今天的幸福抛头颅洒热血的革命先烈，他们都会为看到今天这样一幅盛世场景而感到欣慰。这盛世如您所愿。朋友，中国是生育我们的母亲，你们觉得这位母亲可爱吗？我想你们有和我一样的见解，都觉得这位母亲是蛮可爱，蛮可爱的。朋友，我相信到那时，到处都是活跃跃的创造，到处都是日新月异的进步。欢歌将代替笑脸，将代替了苦脸，富裕将代替了贫穷，康健将代替了疾苦，智慧将代替了愚昧，有爱伟大的革命先驱，浴血奋战，百折不挠，用生命铸就起不朽丰碑。希望同学们坚持真理，坚守理想，不负先辈嘱托。在过去的100年里，中国共产党党员从最开始的50多名，发展到今天9500多万人。这9500多万党员今天都在祖国不同的地方、不同的行业，在发挥他们的光和热。大家可以看一下我身边的这张照片，一家三代人，在过去几十年里，一直做着同一件事情，就是护边员。这是三代人中最年长的，也是第一代护边员，他的名字叫凯利·迪别克。1949年12月份。那个时候新中国刚刚建立，而且红旗拉普边防连也是刚刚建立。因为当地地势非常险要，而且经常发生像雪崩、泥石流这样的地质灾害，所以凯利·迪别克自告奋勇，他说我来给边防战士们当向导。结果他这个义务向导一当就当了23年。到了1972年，凯利·迪别克年龄大了，他就把接力棒交给了他的儿子巴依卡。凯利·迪别克走了23年，巴依卡走了32年。32年啊，
但是32年过后，巴依卡因为身体的原因也走不动了。这个时候，画面里这个小男孩长大了，他是巴依卡的儿子，名叫拉奇尼。拉奇尼又成为了第三代护边员。拉奇尼曾经非常骄傲地说，我要为祖国守边40年。2021年1月4日，拉奇尼为了救掉进冰窟的孩子英勇牺牲。当人们把英雄从冰冷的湖水里抬上来的时候，他的双手还保持着把孩子拖出水面的姿势。一家人从1949年开始到现在，三代守护着同一个理想，在帕米尔高原书写了一段传奇的英雄故事。接下来就让我们用掌声请出时代楷模拉奇尼巴依卡的女儿都尔汉拉奇尼，为我们讲述她父亲的故事。大家好，我叫杜尔汉拉奇尼，今年14岁。首先我想跟大家来认识一下我的家乡。照片里这间孤零零的房子是我曾经的家，我在这里出生，也在这里长大，在这里度过了和我爸爸拉奇尼最快乐最美好的时光。红基拉普的景色很美，可是条件恶劣，巡边需要翻过8座海拔5000多米的雪山，趟过80多条冰河。因为巡边的路很危险，经常下大雪不能通车，所以我们家的牦牛也成为了巡边的一员。有一次爸爸巡逻回来，他的战友英雄却没有跟他一起回家。英雄是陪伴爸爸10年的白牦牛。在一次巡逻途中，英雄的腿卡在了冰河中，脊椎断了，再也站不起来了。我第一次见到30多岁的爸爸哭得像个孩子。爸爸坚定地说，牦牛死了可以再买，可是解放军叔叔的安全第一，一定要把他们平安地带回家。爸爸经常带我去巡边的边境线上，带我去的就是我们祖国的西大门红基拉普山口7号界碑。每一次爸爸和解放军叔叔们最重要的工作，就是给界碑上的中国2个字涂上鲜艳的红色。每当这时候，爸爸认认真真一笔一画，就像红色印刻在了他的心中。我们民族的名字是自己的名字和爸爸的名字连在一起，所以组合起来，我的名字叫做杜尔汉拉奇尼。杜尔汉在塔吉克语中的意思是红花，爸爸拉奇尼在塔吉克语中的意思是雄鹰。爸爸最喜欢一首歌，花儿为什么这样红，每当巡逻休息的时候，爸爸就会把这首歌唱给战士们。我相信爸爸在唱这首歌的时候一定会想起我。
리랑 바타르 조르 첸추 디치 바르 요 소르단 위 르슈트와히 我想如果爸爸还在，他一定会继续守边40年，守护我们的家，我们的祖国。可是在2021年1月4日，我的爸爸为了解救一名落水儿童不幸逝世。这就是我的英雄爸爸。我亲爱的爸爸，我忘了告诉你，我长大了要当一名军医。既是医生又是军人，我也会回到红旗拉普。到那时候，鲜艳的红花与展翅的雄鹰一起守护我们的家，守护我们的祖国。杜尔汉不是自己一个人来的，是吧？不是，还有我弟弟。还有弟弟，来，掌声有请拉迪尔。我看着弟弟拉迪尔，是抱着热瓦普上来的。这是爸爸也会弹的乐器吗？对。父亲刚才唱的那首歌《花儿为什么这样红》，你们从小应该是听到大吧？我们用唱歌的方式来纪念父亲。好吗？好。今天我看到台上还摆了好多，应该是平时父亲去巡逻时候用的东西，是吧？对。来，给我们的同学们介绍一下，爸爸以前巡逻的时候有望远镜，有这个制服，护边员的衣服，护边员的制服，然后制服上面有党徽，还有党徽。对，你们两个跟着爸爸去巡逻过吗？去过。去过，他走到一半就不去了。嗯，然后我跟爸爸一起去了。姐姐走到一半就不去了。对，然后路很危险，路很窄，水流很急，全路上全都是石头，一不小心就会掉下去。我也怕了嘛，我给爸爸说，我也不走了。爸爸说，你姐姐不走可以，但你不走不行。我就跟爸爸走嘛。那时候你多大？8岁。8岁的时候，对，爸爸就要带着你一直走下去。因为我长大也要像他一样，所以他让我走。我想跟爸爸说，爸爸，请你放心，我一定会好好学习，考上大学，长大，当兵，退伍后当一名优秀的护边员。我爷爷之前跟我们说过，没有祖国的界碑，哪有我们的牛羊？爷爷就一直说，守边是我们应该做的事情。大家看，在我们的课堂上呢，有一个模型，这是我们国家第一艘核潜艇长征一号的模型。那同学们知不知道，我们国家核潜艇的第一任总设计师是谁呢？
他的名字叫彭世禄。彭世禄爷爷的这个名字啊，同学们会觉得有些陌生。彭世禄的父亲是中国共产党早期的无产阶级革命家彭湃，他领导创建了中国第一个红色政权海陆丰苏维埃政府，被毛泽东主席称为农民运动大王。正是在父亲的影响下，彭世禄把一生投入到了祖国的建设中。今天在开学第一课的课堂上，我们请到了彭世禄爷爷的女儿彭杰老师来给大家讲一讲彭爷爷的故事。那我们掌声欢迎彭杰老师。彭杰老师，当年彭世禄彭老他们研制我们国家第一艘核潜艇非常秘密的那段工作时间，您对那个时候还有印象吗？有印象。是这样的，还在我读小学的时候，就跟着父母一起去了四川的大山沟。那是一个非常贫穷的地方，环境条件太恶劣了，有的时候甚至是连窝头都吃不饱，就挖野菜菜根来充饥。即使是这样的一个恶劣的环境，他们仍然为了祖国的核潜艇事业还是无怨无悔的。彭爷爷啊，不仅是我们国家核潜艇的第一任总设计师，他后来还主持建造了我们国家的第一座大型商用核电站大亚湾核电站，还有我们国家第一座自行设计建造的大型商用核电站秦山二期核电站。可以说从核潜艇到核电站，他走的每一步都是前人没有走过的路，所以彭世禄爷爷也被誉为是我们国家核动力领域的拓荒牛。在今年的3月22号，彭世禄爷爷离开了我们，走完了他96岁的光辉人生。彭杰老师现在会时常想念起父亲吧？是的，非常想念。今天开学第一课，我们想在课堂上送给您一件礼物，也借这件礼物表达我们对彭世禄彭老永远的敬仰和追思。我们来看一看这件礼物。这是我们国家著名的雕塑家吴威山先生特意为彭世禄彭老塑的一尊雕像。谢谢大家，非常感谢。我第一次看到这尊雕像的时候，吸引我的是他的眼睛，他的眼睛当中包含了很多很多理想、热爱。接下来我们就把讲台交给彭杰老师。很高兴今天能够在这里给大家讲一讲我的父亲彭世禄从小孤儿成长为大科学家的故事。父亲3岁的时候，他的妈妈蔡素萍在广东海丰英勇就义了。1年后，他的爸爸彭湃在上海壮烈牺牲。从此年仅4岁的父亲就成了一名孤儿。贫苦的百姓们为了保护父亲这棵烈士留下的根苗，冒着杀头的危险把他从一家转移到另一家，从一处转移到另一处。从此父亲就成了吃百家饭、穿百家衣、姓百家姓的孩子。1933年农历的7月15日，由于叛徒的出卖，
年仅8岁的父亲和正在抚养他的潘顺珍姑妈被捕入狱。在牢里，敌人经常把他吊起来拳打脚踢，潘顺珍姑妈也受尽了折磨，却宁把牢底坐穿，也绝不供认父亲是彭湃的儿子。像潘姑妈这样保护爱护父亲的老百姓还有很多很多，这让父亲深深地感受到是人民群众深情的无私的爱养育了他。后来党组织把父亲送到了延安，刚到延安中学读书的时候，父亲学习非常吃力，上课根本就听不懂，因为他的基础实在是太差了，只读过2年的小学。但是他有个牛脾气，憋着一股劲儿刻苦攻读，终于在期末考试的时候获得了一个大大的优秀。父亲说他一辈子只做了2件事，一是造核潜艇，二是建核电站。为祖国深潜，为核电拓荒，愿将此身长报国，俯首甘为拓荒牛。我是彭杰，是个退休的科技工作者，是个共产党员，我爱我的父亲，我爱我从事的工作，我更爱父亲为之奋斗终生的我的祖国。今天彭杰老师啊，还给同学们带来了彭世禄彭爷爷留下的珍贵的物品，我们一起来看一看。同学们可以看一下，这是彭老自己的手稿。对，这其实就是他内心一个真实的写照。我们看到这份手稿的时候也特别特别的感动，尤其是当中有一段非常动人的文字，今天在开学第一课的课堂上我也读给同学们听一听。坎坷的童年经历磨练了我不怕困难艰险的性格，几十位母亲给我的爱抚感染了我热爱百姓的本能，父母亲把家产无私分给了农民，直至不惜生命，给了我要为人民为祖国奉献一切的热血。延安圣地培育了我自力更生艰苦拼搏直率坦诚的习惯。总之，我虽姓彭，但心中永远属姓百家姓。我说外国人能搞的，难道中国人不能搞？不条件也行，不条件，好的条件也行。你可以跟老百姓说，我说我尽力了，你们的孩子不再不得这个病了。我们能把不毛之地变成
高山良田。一代代建设者自力更生，发愤图强，用智慧和汗水创造了中国奇迹。希望同学们磨砺意志，顽强奋斗，续写时代新篇章。今年在迎来建党100周年的同时，我们国家还取得了脱贫攻坚战的全面胜利，实现了第一个百年奋斗目标，在中华大地上全面建成了小康社会。说起小康啊，有心，你知不知道小康这个词代表着什么？老师，我知道，小康代表着不愁吃不愁穿，丰衣足食的好生活。说得好。那知不知道小康这个词是从哪里来的呢？这我就不太清楚了。那这个问题啊，让我们一起去2000多年前的西汉时期寻找答案吧。走。民亦劳止，气可小康。民亦劳止，气可小康。意思就是说呀，人们年复一年的劳作非常辛苦，期盼着稍微安养安歇。拜见老先生，晚辈小康。老先生好，晚辈朋友心，我们来自2000多年后。哇，2000多年后。2000多年后，哎呦，你们为何来此啊？您适才所讲大雅民劳是小康一词，文献记载中最早的出处。此番我们前来拜见先生，是想请教小康一词的内涵。哎呀，战乱不止，民不聊生啊，我以为应该修筑城池，保家卫国，制立法规，让臣民有法可依，强国安邦，福泽百姓，视为小康。不过后生啊，你们对小康是怎么理解的？可否与我分享一二啊？老先生，我们从历代先贤的思想当中获取了灵感，对小康有我们的理解和想象。在我们看来，小康应该涵盖富足的生活、繁荣的文化、健全的法治、绿水青山的环境等方方面面，它真正代表着人们的理想和追求。民富国强，重视文化，好，好啊，正该如此，正该如此啊！哎，那在你们那个时代实现了吗？实现了。现在，我们国家14亿多人民，全部摆脱了绝对贫困，没有饥寒，百姓们都过上了和平安定、衣食无忧的美好生活。先生，那平常人家的孩子们能否上学堂读书受教呢？能啊。我们每一位孩子都可以在宽敞明亮的教室里上学读书。人人都可以上学堂。好，好啊，先贤们数百年的夙愿，还有民族家国千年延续的希冀，竟一一都实现了。
民意老子，岂可小康？会此中国，以随四方。在共同富裕奔小康的这条道路上，祖国东西部省份的对口协作帮扶就发挥了特别大的作用。你看，浙江啊，帮扶四川；上海帮扶云南，江苏帮扶陕西等等。有这么一个地方啊，它的名字呢就是福建的简称闽和宁夏的简称宁合在一起的。这个叫闽宁的地方啊，就在宁夏。1997年。当时担任福建省委副书记的习近平同志，他亲自带队啊到西海固去那儿考察，亲自部署了福建和宁夏对口协作扶贫的战略决策，闽宁就是这么来的。今天我们特别请来了闽宁的一位老书记谢兴昌爷爷，我们请谢爷爷啊给同学们讲一讲这20几年来闽宁到底发生了怎样的变化？掌声欢迎他。各位朋友们好，我是谢兴昌，我是1997年从西海固搬到闽宁。我来到闽宁做第一年就幸运地讲出了四句话：天空无飞鸟，是地面不长草；沙滩无人烟，风吹沙里跑。第二天就遇到了沙尘暴的袭击，把我们搭好的那个帐篷一下子吹走，最后只剩下了两样东西：孩子他妈双手端着一口锅，一个脚踩着一床被子。同学们肯定会问老爷子，当时这里的情况这么苦，你们为什么还要搬到这里来呢？因为我们那个西海固的那个地方是三大沟深黄土高原，10年就旱，一方水土养活不了一方人。我们当时吃要在几公里之外的深山沟沟里用渔网来拖。就在这时，我就看到了国家的移民政策，紧接着我们就动员了城北户父老乡亲搬到闽宁村的，就开始在这里建房。紧接着福建省给我们派着来的像林占喜教授手拉手的教怎么过的技师。当时我想，我43岁了，没有见过蘑菇，没有吃过蘑菇，经过几个月的奋斗，终于一个蘑菇棚下来收入3到5千元的巨额收入。当时我们也看到了希望。紧接着福建又给我们派着来的专家教授大学生经过西海固移民群众勤劳致富双手的改造，把过去一年忘不掉的一个干沙滩建设成今天绿色成荫葡萄万顷百姓富裕市场繁荣的一个绿油油的金沙滩。谢谢，谢谢谢兴昌爷爷给我们带来的这一课。老书记您看啊，我们开学第一课的主题呢是理想照亮未来。对，那您年轻时候的理想是什么？我那个时候我就想着要学到更多更多的知识为人民服务。我在18岁的那一年，我看着我们那的一个老同志呢带着一个党徽，是上面写的为人民服务，那谁老同志给我能买一个吗？他就跟我讲说这个东西买不上，只有共产党员才能有才能带。哦，从那个时候我就下定了决心，我要加入这个光荣的组织。我们再次用热烈的掌声谢谢谢兴昌爷爷，谢谢您。谢谢。在闽宁对口扶贫协作的过程当中，活跃着这样一群年轻的身影。从1999年到现在23年的时间，
323名支教的年轻人，在宁夏西海固的贫困地区，用知识守护着当地孩子们的理想，他们就是厦门大学研究生支教团。那么接下来我们就用连线的方式把他们请到开学第一课现场。你们好，支教团的成员们，你们好。我们是厦门大学研究生支教团，我身边的都是历届的支教队成员。首先问一下咱们当年99年第一批去的成员吧，当时去的时候是什么样的情形？萨老师好，同学们好，我是来自厦门大学的张秀丽，我是1999年的8月到了宁夏西吉县三河乡的三河中学支教。当地的条件确实是很艰苦，教室也比较简陋，黑板都是用墨汁刷成的，但是当地的孩子们的学习的热情还有他们呈现出来的状态都特别特别的棒。我在这里要给大家看一张照片。三河中学当时因为办学比较紧张，所以呢他们到了晚自习之后就断电了，就不再供电了，所以学生们想读书就需要自己点蜡烛学习。我所教的学生每天晚自习之后他们全部都留在教室里自学，然后都是点的蜡烛，而且有的时候为了省钱他们还两个人共用一支蜡烛。我脑海里一直有一个画面，其实那个画面有一天我晚上备完课准备去拉上窗帘然后要休息，当我走到窗户边的时候我就看到外面有一群孩子，这一群孩子就透着我房间里透出去的光在那里看书，就是当时就觉得我如果在这里没有拼尽全力这一年，我好像都对不起他们的这份努力和这份认真。萨老师好，同学们好，我是厦门大学第22届研究生支教团的队员林宇阳。当我们来到海原的时候，我们就被眼前的景象所震撼，这里的自然环境已经改变得太多太多，那边的孩子现在也有了漂亮的教学楼，有了先进的多媒体设备。谢谢，谢谢你的分享。此时此刻也正有我们支教的老师们带着孩子们一块儿，我们连线他们好吗？大家好。大家好，各位学长学姐好，我们是厦门大学第23届研究生支教团的队员，现在呢我们就在宁夏的闽宁镇和孩子们在一块儿，今天也希望能够带着同学们和大家一起唱一首最近新学的歌曲《歌声与微笑》，希望可以通过我们的歌声来更好地传递我们的闽宁情谊。那咱们两地一块儿。接下来我们的镜头将投向四川和云南交界的大山深处，在那里有一位感动了全国人民的女教师，她就是七一勋章获得者，华坪县女子高级中学校长张桂梅，一块儿去看看他们的开学第一课。欢迎大家来参加2021年华坪女高的开学第一课。题目：走天安门广场会江浙面，2008年9月1日在天安门广场上升起的国旗，赠予华坪女子高中。希望这面国旗能成为华坪女高红色教育的一部分。
们会用生命来保卫我们的国旗，我们会用生命保卫我们的祖国。同学们，大家好，能够在开学第一课和大家见面，我真的很高兴。今天我所要讲的是我的理想。我至今还记得自己作为老师的第一课，当我走进了云南，领导跟我说，有一个学校已经好几个月没有老师上课了。我说那我去试试吧。我讲的课文是谁是最可爱的人。我第一句话是这样说，同志们，请大家把课本打开。当时的全班同学笑成了一锅粥。一个非常可爱的一个小男孩，老师同志，你的黑板的字像高射炮。然后另一个小女孩说，老师，我们不是你的同志，是你的学生，你应该喊同学们好。我无地自容，我想逃离这个讲台了。我怎么走出这个教室我不知道，同学们跟着我跑到了我的前边。老师你行，你真行，我们要老师上课，我们想请老师给我们上课，我们要老师。看看眼前这帮孩子，我就站在了讲台上，一站就是40多年。越走进大山，我越坚定想用教育改变学生命运的理想。我教的初中班里经常有人辍学，我去家访的时候，一个小姑娘一个筐一个镰刀放在了田埂上，远远地朝山外望着，天已经很晚了。我就说，姑娘你干嘛，你在这坐着干什么，天已经晚了，再不回家有点危险了。她不说话，我不知道为什么她不说话。我就等着，等了将近有半个小时，他回答我了，我想读书。我家访的时候看着放羊的放牛的，我们那么多女孩子为什么不读书。我想解决这个问题，我就产生了这么一个梦想，办一所女子高中，让所有的女孩子，想读大学的女孩子都来这读书。想想办一所学校，钱呢，地呢，人呢，我就采取了一个不是办法的办法，自己去要钱，自己去募款。结果没想到这5年啊，我才募款募到多少啊，1万多块钱。1万多块钱办一所学校，那不是开玩笑吗？结果我们的党把这件事做成了，地点确定了，也开始盖房子了，专门有人管的一个领导小组也成立了。当时我心里非常非常的高兴，也非常非常的感动。我就决定我们开始我们的信仰教育。从此的女高大家就可以听得见
红梅赞，英雄赞歌。为什么赞其美如画，英雄的鲜血染红了它。为什么大地寸长在，英雄的生命开鲜花。敢党恩，听党话，跟党走，做党的好女儿。有两个师姐在西藏当兵了，我说孩子，你们知不知道那个地方的海拔呀？老师，我们知道，这点苦头算什么？老师，你不是告诉我们吗？哪里有困难就到哪里去吗？我不说话了，虽然我心疼，但我想你们长大了，我真的很放心了。哪一天我真的把眼睛闭了，我们后边有接班人了，而且比我们要好，比我们要强。我这回去家访，碰见了你们另外的一个师姐，我说你怎么在这里，为什么回到这么偏僻这么偏僻的一个大山里的一个小山沟里。他回答了我一句，这里需要我，我是共产党员，我回来了。我虽然心疼，但我很自豪，我女高的学生会顶起一片天来，会真正的成为国家的人才，会成为了我们国家的脊梁。我真的希望你们真正的能履行自己那一句诺言，请党放心，强国有我。能不能做到，同学们？能，请党放心，强国有我。我叫龙木华，是一名数学老师。我叫姚福燕，是第一批来华平女高的。我叫周云丽，是女高的第一届毕业生，是数学老师。我叫李玉，是英语老师。我叫张淼玲，是一名化学老师。我叫何基文，是一名生物老师。我叫韦唐云，是一名语文老师。我叫龙丽婷，是音乐教师。我叫张晓峰，在女子高中工作了12年。我是曾玉，是华平女高第一届毕业生，现在是大理州祥云县米店初级中学的一名历史教师，是一名基层的工位医生，现在是一名教师。我现在是一名高中政治教师，现在是一名交通警察。
一批批奋斗者，解放思想锐意进取，创造了改革开放和社会主义现代化建设的伟大成就。希望同学们脚踏实地，开拓创新，用知识建设祖国。在今年庆祝中国共产党成立100周年大会上，我们的飞行员驾驶着10架歼十战斗机，组成了71这样一个队形。在这背后，我们的飞行员究竟要付出怎样的努力，才能在那一天达到如此完美的呈现？接下来，就让我们掌声有请空军中校一级飞行员、现任空军81飞行表演飞行一大队副大队长何小丽为我们分享。你好，你好，范老师，你好，你好。我们的何姐姐在7月1号那天，10架歼十战斗机里组成的71数字当中再一字的第一架，在整个表演当中，难度相当之大。首先，我是整个一字队形的是长机，后面的3架僚机都是跟着我一起编队。然后第二个难度在于，我是僚机，我要看我的长机。我的掌机是七字样的第一架，所以说我既是掌机又是僚机，所以说难度是最大的。飞机当时时速能达到多少？500公里每小时。500公里每小时的速度要保持在一条直线上，是高手中的高手。之前呢，确实女飞行员很多，但是女战斗机飞行员好像您是第一批。对，我是中国第8批女飞行员，也是中国的首批歼击机女飞行员。为什么您会选择要成为一个飞行员？这是您小时候的梦想吗？其实小时候最早的梦想是想成为一名警察。我觉得女警察很帅气，在路上指挥交通，哎，请往左往右。在高中的时候正好有招收女飞行员，可能父母给了我一个好身体，体育能力方面也比较占优势，所以说我就抱着试一试的心态去报考了招收飞行员。我很荣幸也很有幸，在我高3的那一年招收了第8批女飞行员。你们知道招飞行员有多难吗？我就告诉你们一个项目，家里有那个转椅吧？对，眩晕转椅。选拔的项目就是把你放上去，绑在椅子上转转转转转转，转到你头晕脑胀的时候，突然让你下来走直线。对，这只是其中一项，还有无数的考验。因为飞行员必须要有过硬的身体，强健的体魄。第二个要经过专业知识的训练，要经过考核，经过层层的选拔，最后才会成为一名合格的飞行员。你还记得第一次自己开着飞机上蓝天是什么感觉吗？感觉原来我们祖国的大好河山是这么震撼，这么美。我心里面在想，这一片蓝天是属于我们的。所以7月1号那一天，当我们所有人都在直播画面上看着我们10架歼十呼啸而过的那一瞬间，你在天上是什么感觉？在这个庄严而又神圣的时刻，我很有幸驾驶战机飞越天安门，接受祖国和人民的检阅。在我们党百年华诞的这个时刻，我觉得我倍感荣幸也倍感自豪。我也深刻地体会到了我作为一名飞行员时刻准备着听党召唤的一种荣誉感和使命感。谢谢何姐姐带给我们的分享，谢谢。在这个火热的夏天里啊，有一群中国的年轻人，他们在奋力的拼搏，为实现自己的理想，为守护祖国的荣誉而战斗。这就是我们的中国奥运健儿。在奥运赛场上，他们创造了中国竞技体育新的辉煌篇章，也向全世界展示了中国青年的青春风采。今天我们将通过云连线的方式，把奥运冠军邀请到我们开学第一课的舞台。现在用热烈的掌声欢迎奥运会女子铅球冠军巩立姣。大家好。巩立姣到今年已经是第4次征战奥运了，
对，确实是，训练是相当枯燥的，而我一练就是21年，但是就是因为梦想的力量，我最后还是坚持到底，拿到了冠军。在东京的奥运会上，我能实现这个梦想，我还是特别高兴的。但是我还会继续的站在这个赛场上，为国争光。只要祖国需要我，我就会一直练下去的。谢谢。谢谢巩立姣。接下来跟我们连线的这位奥运冠军是一位00后的小姐姐，她是东京奥运会首金得主。那大家都知道她是谁吧？杨倩。Hello， 大家好，同学们好。杨倩，这是第一次出征奥运会就拿了首金，而且开创了新的奥运纪录，是赛前就有这样的自信吗？其实也不是，就是赛前的时候并没有给自己设立太多关于这个结果的一个目标，更多的还是想去做好这个过程。在建党100周年能够代表国家出征，也是我的荣誉和一个责任吧。能够取得这个金牌，就是我为建党100周年送上的最好的一份礼物。现在请给全国的同学们送上开学寄语。永远不要小看自己的付出，也不要去害怕会失败，只要能够坚持下去，最后一定能够收获胜利的果实。曾经我也是开学第一课的观众，节目里的人物英雄成为了我战胜困难的力量，积极面对困难，勇于接受挑战，向着自己的目标勇敢地前进。马上就要开学了，准备好迎接新学期了吗？希望我们可以一起不断磨练自己，超越自己，用金牌装点自己的生活。希望同学们都可以不因一时的成败患得患失，坚定自己的信念理想，不懈努力，做到最好的自己。新的学期到来，希望同学们能在拥有丰沛知识的同时拥有更多的自信，直到最后一刻勇敢不放弃。新的学期马上就要开始了，希望你们能像运动员一样努力奔跑，实现你们的梦想。2021年是中国航天大年，但是大家最关心的还是中国自己的空间站的建设。4月29号，我们的天河核心舱成功发射，它标志着中国空间站的建造进入了全面实施阶段。前不久6月17号，我们有3位航天员搭乘着神舟12号飞到了太空，而且顺利地进入了我们的空间站，它标志着中国人第一次入住了我们自己的空间站。同学们，想不想见见这3个叔叔啊？太想了。好，那今天我们开学第一课要和天河核心舱的3位航天员进行连线，掌声有请航天员聂海胜、刘伯明、汤洪波。同学们你们好，我们现在正在距地球表面约390公里的中国空间站和大家连线。此时此刻，我们所在的天河核心舱正经过祖国的上空。你一说正在祖国上空，孩子们全都抬头看呢，都以为这样能看见你们。哎呀，现在你们这个环境跟过去的太空实验室相比，感觉从那个原来大学的集体宿舍突然搬到了31厅。刘伯明老师，您被网友起名叫太空导游，能不能带着我们所有的孩子们一块参观一下你们的31厅啊？好的，老师，请跟随我环游空间站吧。好嘞。这是我们简易的厨房，这个是我们的热风装置，还有微波加热装置，这些都是我们的1日3餐。然后这边呢，有个是饮水系统，这是冰箱，然后再往前走就是我们3个卧室了。那首先进入眼帘的呢，就是我的小牛，它也担当2个重要的使命。其一呢，扭转乾坤，期盼人类抗疫胜利早日到来；其二，牛气冲天，
来展示我们乘组对完成任务那种信心和决心。在进入我的私人领域啊，这是我的全家福，这是我的爱人、女儿，还有小女婿。下面这个呢，是我出舱之后在街壁上面看到我们的渤海湾即兴创作的一幅作品，画了一个空间站，画了一个渤海湾，然后长江黄河，不知道你们看出了我的构思没有，就是一个凤凰传奇，像一只凤凰展翅飞翔。这个时候进入我的舷窗，进入我的舷窗，你看一看外面的地球，看看地球怎么样在运动。我经常透过这个舷窗向外眺望。现在这是哪里啊？我看到了海岸线。这就是祖国的上空。祖国的上空。我一飞到这上空，想到有亿万国人在支持着我们，是他们托举我们越飞越高。我接下来看同桌，欢迎大家来到我的卧室，这是我们的全家福，这里还有我爱人送给我的小卡片，赠红光，胸怀诗意，飞向远方，愿你载满一船星辉，凯旋而归。看到我们乐队准备的，大家好，我这是我带上来的中国传统的乐器。笛子，这是我带来的全家福。我们大队全体现役航天员的集体合影。这是一张特别的全家福。空间站的建设和运行是我们全体航天员的责任和任务。现在我把他们带上来，先让他们感受感受。希望在座的学生们努力学习，刻苦锻炼，好不好？好。海胜老师，您在太空也是经常要锻炼身体吧？您能不能给我们现场的孩子们教一套平时你们训练的动作，让我们也能感受一下航天员平时是怎么强健体魄的，好不好？那我就给大家展示一下巡天太极。好，孩子们都起来，一块儿跟着航天员一块儿，先抱拳，一个体式，圆转乾坤，这是小周天，这是大周天，旋转乾坤。汤洪波老师，你控制住自己，怎么飞起来了？云手，好了，小萨老师，我就给你展现到这里。我听说您三位当中是哪一位特别喜欢喝茶，然后这一次还专门配备了茶叶带上去，是吧？对，平时啊我们都是用饮水袋喝茶的。嗯，今天呢我准备给大家演示一段不一样的喝茶方法。好，挑战一下用筷子夹茶。用筷子夹茶，成功的勾起了孩子们的好奇。这就是我们的茶包。茶包，茶包拿出来以后啊，嗯，要往里面注上水，要往里面倒水，然后放到加热器里面加热。好，现在我准备挑战一下用筷子夹茶水吃。夹茶水吃？哦，他们的筷子都得拿绳子拴着，要不然两根就飞到不同的方向去了。好，希望我能够挑战成功啊。如果没有挑战成功的话，那就是一次错误的示范，待会再来一次正确的，好不好？我保证您一次成功。我们都用掌声祝汤洪波叔叔一次成功。你看啊，看，哎哎，看这一滴茶水飘在太空中，他那筷子夹起来像吃菜一样。
成功了。太可爱了，感觉像吃了个果冻一样。今天机会难得，三位航天员叔叔，我们能不能拿出一点时间也现场解答一下孩子们心里好奇的疑问，好不好？好的呀。航天员叔叔，请问你们去太空都带了一些什么有意思的东西？对了，汤洪波叔叔啊，从老家带了一个红树上来了，一路跟着我们到现在，他已经每天给他浇水都长出芽来了。嗨，汤洪波爱养这个地瓜，看一看它长得怎么样。都长芽了，哎，真的。这是一只爱旅行的小红薯，爱旅行的红薯。他和我坐飞机拿到了东风航天城，然后又陪着我坐火箭拿到了太空。哇，我每天都记录他的成长情况。好，同学们，你们也可以和我一起来种红薯，看看是你们的红薯长得快还是我的太空红薯长得快。好，开学第一课，我们第一份作业已经有了，在家自己种红薯，跟太空的航天员叔叔比一比，看谁的红薯长得快。汤洪波叔叔，您上次接受采访的时候跟您的儿子深情表白了，那么请问现在有什么想对他说的吗？以前每年的开学第一课，我都会陪着我儿子一起收看，今年执行任务我们分别已经很多天了，我们在太空的工作很繁忙很充实，但凡是有难得的休闲时光，我都忍不住拿出手机看里面的视频，里面有我以前带你去参加足球比赛的画面，你穿着蓝白相间的运动服在阳光下奔跑，是那样的朝气蓬勃。我的小小男子汉，人生之路很长，你不要因为艰难险阻而放弃梦想，人生需要不断的进步，而未来也总是充满希望。我相信在不久的将来，我们相见时一定都会是更好的自己。谢谢洪波老师。今天我们开学第一课，也特别荣幸地请到了中国进入太空的第一位航天员杨利伟，掌声有请。同学们你们好，很多同学读过课文《太空一日》后，对太空生活产生了无数奇妙的想象。今天我要跟大家分享一些课文中没有的故事。从敦煌壁画的飞天，到明朝万户的壮举，一代代中国人都期望着能到天上看一看。幸运的是，中华民族的飞天梦想终于在我们这一代人手中由神话变成了现实。1970年4月24日，中国第一颗人造卫星东方红一号发射成功了，伴随着东方红的乐曲，拉开了中国人探索宇宙奥秘的序幕。2003年10月15日，我搭乘神舟五号飞船进入了太空，在那一刻我感受到了作为一个中国人无比的骄傲和自豪。我摘下手套，在我的工作日志的背面写上了这样一句话：为了人类的和平与进步，中国人来到太空了。中华民族迈着雄健的步伐，在浩瀚的天宇上趟出一条条令世人刮目相看的飞天之路。从神舟飞天到嫦娥揽月，从天文探火到北斗指路，这些标志着中国航天人奋斗史的大国重器，载着中华民族自古以来就有的飞天梦想腾飞升空。千年飞天梦，今朝一夕缘。如今我国的载人航天事业已进入了空间站时代，我们成功发射了天河核心舱，
迈出了建设中国空间站的第一步。未来我们还将有8次的发射。习近平总书记一直心系航天事业，对我们殷切嘱托，建造空间站是中国航天事业的重要里程碑，将为人类和平利用太空做出开拓性贡献。党和国家为我们铺就了飞天之路，实施以中国人民托起了我们，把我们送入浩瀚的太空。同学们，让我们一起用知识和理想照亮美好的明天。中国空间站将成为全人类在外太空共同的家。新时代的中国青年要以实现中华民族伟大复兴为己任，增强做中国人的志气、骨气、底气，不负时代，不负韶华，不负党和人民的殷切期望。以青春之我创建青春之家庭，以青春之我创建青春之家庭，青春之国家，青春之民族，青春之人类，青春之地球，青春之宇宙，肆意乐行无涯之声。春日在阳，东风皆动，五尽盛放在天之阳，每个皆是这东怀寺，人世万端那堪回首，肆意照耀部落之花，一早有无尽之青春，百年恰风华，百年正青春，伟大建党精神已经融入了我们的血脉基因，让我们能够更加从容勇敢地走向未来。万里行程，不忘初心，建设社会主义现代化强国的目标，实现中华民族伟大复兴，将等着你们去实现。新的学期开始了，愿你们带着新的希望努力学习，脚踏实地。世上无难事，只要肯登攀。不仅要努力攀登知识的高峰，也要追求思想上的进步。尽自己的力量，帮助他人，温暖他人。磨练坚强意志，锻炼强健体魄。不骄不躁，认真踏实地做好每一件事。高扬理想的风窗，满载生命的力量。努力收获更多的知识，成就自己的理想。好好学习，天天向上，壮大为祖国多做贡献，为实现中华民族伟大复兴的中国梦而努力奋斗。